当小黄第一次穿高跟鞋。为什么要穿高跟鞋呢？高跟鞋靓丽，你没觉得我穿我腿特别长了吗？我腿长两米。快点快点，放大炮！国比呀，国比呀，国比呀，一大神气！国比呀，国比呀 ，mas estamos sempre à frente！国比呀，国比呀，国比呀，一大神气！国比呀，国比呀 ，mas 靓丽吗？你当副非常靓丽。你当副，我觉得。别打死不穿了不穿了你在搞什么明年就这样吃饭吧你这是名媛吗没见过名媛呀、啊、这位名媛下巴全是油讨厌，咱就说这位名媛戴的是男表吧？男表戴着才大气吗？限度的锁住鱼子酱的鲜味。你不是名媛吗？名媛吃不饱。老板，给我来份炒饼吧。再加份炒面。海洋花好金亮亮，雄鸡唱山唱，花儿儿醒来了，鸟儿忙梳妆，小溪溪别叫心房，小蜜蜂好采蜜糖，青绿小伙从哪里来，两个老公来闯荡，青春的夜儿风里花，小蝴蝶上半上，不爱劳动不学习，我们大家不学装，要学习且早起床，要学地方才迷。别拿手，用嘴。喂喂喂喂 ，Somebody got blend on my drumming， 乖乖。妹 ，I know I'm a bossy， 马来亚 ，I'm pure white，baby baby，I'm a doodle baby， can you say？My girl 乖乖，是个爱闹的明东哥。Now you must go， 哪个特别难过？谁说的爱乱来，空门的爱可以？完了。Say food and come on, and be and see them. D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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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g dang ding dang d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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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ang dang dang. 啊。Welcome to Wonderland. We've got it all. Potions and pastries that make you grow tall. 哎，我这个粥好好喝啊！你尝口，你尝口。我就那一个鲍鱼，还行吧？你这给我吃一口行吗？你尝我的了都。你尝尝吧，你用我这个勺。你妈了个嘴，我真是！你他妈的心眼子全长在吃上了，差不多行了。你尝多少呀？尝一勺。好了好了好了，你吃吧。36度的上海，什么能让我出门？什么美食？走走。妈妈不要再走，我有两份生煎。还吃？为我担心和难过。怎么能给你一拳？攻击我！哎呦！啊！在家小吃一下，我都吃不下。我也想多吃一下。巨大鲜艳的冰火，就让我身体带动。好吃好吃。去挖掘丢失的快乐。爽。走，小环，加速。我已经很多年没有提过你当家的。我爸也是，我爷爷也是这样。哎呦！哎呦，痛快！从天亮吃到天黑，真爽呀、啊！没错，过瘾了。走，再回家。还吃啊？嗯、走。干杯。
我今天非常开心吧？是吗？我吃了这么多美食，还有你一直陪着我，爱就要在一起吃很多很多的饭，吃非常多我们。我还要喝很多很多的冰红茶。心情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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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温柔起舞。非常好听。吃自助了，你买瑞星巧。这新品。在世间寻觅爱侣，下班了，我的宝贝儿。嗯，等久了吧？哎，我给你买大鸡腿。没事，你吃吧。赶紧来一口，还热乎。你吃吧，你吃吧。心情不好啊？有一点。哎，来，我抱抱。我偏偏哎呦，我的宝贝儿啊！下班辛苦了，咱们去吃夜宵，今天我请客。别行，喝点，喝点。想吃什么随便点，要那个夜宵美蛙鱼火锅，咱俩爱吃的鱼和蛙都有。点点啤酒来了，这光肉真嫩啊。嗯，挺好吃的。谢谢哥哥，让我们端起这杯酒，喝完这杯烦恼全忘记。吃甜品会让人心情变好哦。嗯，非常好喝。我给你扒，你要吃一整盘吗？有半碗吧。全网问问，哪有女朋友做美甲的还给他对象扒小龙虾的？就我这个对象。哎呦啊！你这么漂亮女朋友给你扒这么多小龙虾，你真开心。嗯，我都开始。真好吃。羡慕你了，有一个这么好的女人。吃吧吃吧，啊，那是我自己吃呢。我能来宰吗？你教我，我来宰。你不要心不在焉。你让师傅来吧，别丢人了。怎么样，开心了吧？好滋味的，好好喝，好喝。我这边说三个，如果说三个人都能猜对是哪三个英雄，然后呢，咱就可以获得这个周边，好吧？准备好了，准备好了。你玩的游戏吗？我绝对玩，我游戏是玩。第一题，觉醒吧，猎杀时刻。后羿。哇、哦，我说我知道是谁。将在外，军令有所不受哦。你说那个。谁要哇，是不是要？好厉害，好厉害！终极大招，断掉对面的 WiFi。这个你先说。这个记不住。狄仁杰，好的。来这边恭喜咱们，获得了咱们的那个周边哟。谢谢。客气不客气。你我都懂，这游戏就是为我准备的。觉醒吧，猎杀时刻，谁呀？要。谢谢你，小黄。我心情真的好了很多了，不用说那些虚的，感谢我的话把账结了。又有点难过的心情，很好了，真的非常感谢。那当然，只要你有这么漂亮的朋友的。关于以后所有的幻想已经太遥远，没有什么烦恼是一顿海底捞解决不了，如果有那就小黄加海底捞一定能解决。我问我弟你吃多少了，扣押金你快点，我吃不完了。我吃饱了。那你拿那么多都了，别喝饮料了，那就先吃了，把榴莲吃了，我不愿意吃榴莲，快点。Come on, baby. Yeah. 哦、oh. ，更烦躁了。我吃不完，不是你看你这，你这太多了，你剩的。你不爱我了。快，这时候爱不下去，快点。
我撑死了吧，哎呀，我想我100块押金呢，快点，我吃不了了。那你拿那么多干嘛？我觉得我能吃了。我发现你真的很喜欢这家店。这是我的宝藏小店，他们家都是这种大块牛排肉，我这种吃肉的最爱了。确实是跟人家火锅不一样。怎么事儿？不减肥了？牛肉不胖，全是瘦肉。那健身人士都吃这种肉，吃这种肉怎么可能胖？你说，你看这一锅，我靠，牛胸口，你别看它肥，它其实咬起来是脆的。来吧，弹牙啊，是，来一点吧。今天喝酒了？今天没开我的这个玛莎拉蒂，陪你喝一点。怎么五菱宏光说就休了？走一个，走。这个青岛啤酒的国潮啤酒麦香很浓啊，而且酒体还顺滑。哎呦我这家店确实不错。嗯，正好现在青岛百年国潮发起了助力宝藏小店的活动，我也来推荐一下这家宝藏小店，希望能在这家店边吃肉边喝酒，我们吃它个100年。好，最后用国潮贴纸记录一下。哎，你干什么？拿上。第一步。太奇怪。第二步。我能在你这吃点吗？吃。吃我最喜欢的菜。这是我们。这是我的菜。第三步。在街角的咖啡店啊，这么开心啊！我在给你跳舞啊！这不用了吧？不是，每个人都乐飘飘，哈哈哈哈哈哈哈！万事如意过龙年呐！谁来跟我一起的？酷 boy。阿妈，来吧，准备。每个人都在飘飘，哈哈哈哈哈哈！万事如意过龙年呐，哈哈哈哈哈哈！大吉大利过龙年，哈哈哈哈哈哈！希望咱还跳得开心吗？我一力一起，祝你万事如意，大吉大利。走吧走吧，别打扰人家吃饭了。当小黄忌口，我得了过敏性激素皮炎。你怎么老得这奇怪的病啊？那你忌口这螃蟹你能吃啊？这个皮炎不是啥物，你搜搜。牛排也是发物呀，牛排怎么能是发物？你搜搜。我来我来吧，甜的也不能吃太多了。三二一，对视。那你整成这个样，怪我？刷牙是吧？哎，你家没有别的牙刷吗？我怎么刷呀？等我刷完，换个刷头给你刷。我囤了一堆刷头呢，品质超高，才9.9一个。电动牙刷的刷头9.9一个，真的假的？真的呀、啊！莱芬这个电动牙刷我都刷了，得有大半年了。它是首款自己会刷起来的电动牙刷，不是震动，是大幅度的上下扫刷。我之前的牙医让我用80刷牙法刷牙，但是刷牙方法太费劲了，我根本没法坚持，老下意识的就横刷了，伤牙还不干净。它这个刷毛特软还细，能深入牙龈齿缝，还很舒服。像我平时吃东西出门还要带着一堆冲牙器、牙线什么的，现在带着莱芬就绑定，刷得特干净。最关键的是它机身设计完全不会藏污纳垢，不会把细菌送进嘴里，刷完一冲就干净。那也挺适合我的。它 APP 还可以调节震动频率、抖动幅度、速度，定制自己的专属刷牙方式。不过默认档位就挺适合我，而且这个做工还显贵。你看看这颜值，不错呀，我也想要。我给你买一个，你出去吧，我先刷。
醒来还是总会想起你。